我们福特只需要在我们车窗边缘这个位置装上这个车窗密封胶条，装上就能即刻有效的解决我们跑高速时噪音从这个窗边缝隙里面传出那种嗡嗡的风噪声。你肯定想不到，其实平时你跑高速时，在你耳边嗡嗡作响那种风噪声，就是从我们窗户这个位置缝隙里面传出来的。这个缝隙大到4根手指都能塞进去，跑高速时的一个噪音想不从这个位置进入到我们车内都难，而且这个位置特别容易积累灰尘。还有一个痛点就是每次我们洗车下雨时，这个玻璃上面挂的水珠，我们把玻璃升下来的时候，再升上来可以看到玻璃上面挂的水珠都不能完全的刮干净。随着我们的车型年份越久，这个密封性可能就会越来越差。到下雨天的时候，雨水都非常有可能进入到我们的一个车门板里面，里面的电子元件都会因为它的雨水受损。所以你们知道我们车上玻璃这个门缝隙过大的危害有多少了吧？今天就帮各位福特车主找了一款特别实用的车窗密封胶条，它是针对解决我们这个缝隙过大来开发的。安装的话也是非常的简单，直接沿着这个多余的缝隙依次卡紧装好即可。装好了之后，不再是像之前一样手指都能轻松塞到里面去。装好了之后，丝毫也不会影响我们正常的一个开关。车窗没有安装的时候，这个缝隙大到卡片都能轻松出入。装好了之后，咱们再来看看这个多余的缝隙已经被有效的被密闭起来了。4个车门都装上了这个车窗密封胶条之后，可以直观的感受到之前在我们耳边嗡嗡的那种风噪声没有了，还有之前行驶时玻璃共振的问题也消失了。如果你也觉得每次你跑高速时感觉你的耳边也有很大的一个噪音的话，那这4个车窗密封胶条真的对你特别有用。提醒一下各位福特车友只需要对着车窗缝隙的边缘依次的按压上去，就能很好解决高速行驶时车窗的共振声和灰尘的问题。只要你开的是福特，无论是哪款车，车窗边上这条缝隙一定要重视起来。很多车友都在反馈说，跑高速车内噪音大，灰尘多，速度快了我们的车窗还会发出嗡嗡的响声。其实罪魁祸首就是我们车窗和车门连接的地方有条不起眼的缝隙，千万不要小瞧它，这么大的卡片轻松塞进去，这就是导致我们行驶过程中车窗嗡嗡共鸣声的来源。平时遇到下雨或者洗车，水灰尘也会从这里进入，时间一久，门板里的电子模块也会受损，导致车窗卡住异响，缝隙还特别容易藏污纳垢。我实在忍受不了，找到了这款福特专用的车窗密封条，根据车型1:1开模安装，特别简单，撕开背胶，沿着这条缝隙一点一点贴上去就好了，一个人也能轻松搞定。装上之后宛如原车自带，装上它之后高速行驶，车窗的共振声也没有了，行车质感瞬间提升了好几个档次，车内密封性提升了，水渍灰尘自然就进不去了，完全不影响车窗玻璃的升降，还能有效的保护门板里各种零部件，福特全系都可以适配，同款就在左下角。